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闭着眼睛幻想它不会停。你没办法靠近，却不是太无情，只是太偏窗外好风景。一起，我那个麦克风是有毒是吗？我不是你贴着我叫亲亲，睁开了眼睛，满天的雪无情。还有飙高音的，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哎呦，你还记得九年前那个第一次登上舞台表演的腼腆男孩吗？有谁能够想到九年后的今天，那个满腹委屈离开好声音舞台的周深已贵为华语乐坛当之无愧的实力派歌手。2014年到2023年，整整九个年头，改变的是岁月，不变的是周深对音乐孜孜不倦的追求。九年间陪在深深旁边的歌手，或者说竞争对手，换了一波又一波，唯独现音周深不忘初心，一步一个脚印，踏实地向着华语音乐的巅峰迈进。2014年到2023年，周深出道整整九周年，一年一个舞台代表作。今天让我们一起重温周深那堪称奇迹的华语乐坛之路。没有一个人的成功是偶然。2014年，周深拗不过中国好声音导演三顾茅庐的邀请，第一次从网络世界来到现实的舞台，一首欢颜几经四座。不可否认的是，好声音给了未来周深在乐坛腾飞的平台。如果没有好声音的话，没有办法去猜想或是尝试一下自己有没有可能成为歌手。如梦是个2015年的周星星，经历了乐坛新人都会经历的一切，虽受到不少晚会综艺邀约，但他也只是个打酱油的角色。不过这丝毫不妨碍北京卫视春晚一曲九国语言高难度的 Let It Go 惊吓众人。你怎么还不红啊？你再红你太可惜了，简直红丢那梦想，回来有梦周深终于迎来了机会，在蒙面唱将猜猜猜舞台用一首身骑白马收获在场大咖一致好评。2017年绝对是周深逆袭的关键之年，一首大鱼完成了对所有权威音乐榜单的统治，也让更多的人知道了周深的存在。我一直不知道原来这首歌《大鱼》是一个男的唱的，很高兴终于看到你了。2018年，周深继续高歌猛进，为众多爆火影视剧献声 ，OST 小天王呼之欲出。蓝色的降落伞，在天空里那么孤单，飘个青色的男孩，在岁月里那么孤单。2019年的周深已经步入乐坛顶流的行列，年末搭档李克勤，堪称乐坛十年难得一见的佳话。你知道我会永远永远让你
我们一生一世生生世世永不再分开。2020年，周深已是各大晚会综艺争相邀请的宠儿，央视中秋之夜与萨顶顶联袂，奉献了美轮美奂的左手指月。2021年的周深首次登上了央视春晚，风头一时无两，一年发布几十首高质量单曲的成绩，也是当今乐坛傲视群雄的存在。一山破旧，而歌声却温柔，陪我漫无目的的四处飘。我的背景如荒丘，而你却微笑摆袖，把它当成真。太阳回首，也总还有温。还有2022年，周深已经彻底坐稳华语乐坛的头把交椅，无数经典现场中与盖合作的《玫瑰少年》当属经典中的经典。没有人知道泪洒舞台的周深这些年来到底经历了什么，同学就会嘲笑的话语，他们就会说什么很娘啊之类的，然后就会导致我有一点不自信。周深是自卑的，无数次的偏见与嘲讽让他畏惧。此刻，周深摆脱了束缚，即便天生与众不同，他也要勇往直前，让更多人知道周深的名字。生活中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成长的路上不会一直一帆风顺，只要相信自己，大步踏平，人生道路的繁花就会盛开。2023年的周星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